来念台语囡仔歌。天乌乌三，天乌乌要落雨，公仔踏水车，报仔举好车，好着一尾三板桥，公仔要煮咸，报仔要煮正，红婆相拍讲破鼎，鼎片袂正扣，红婆着烧烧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：天乌乌三。天乌乌，要下雨，老公公踏水车，老婆婆拿水瓢，急到一只三板家。老公公要煮咸的，老婆婆要煮不咸的。温婆打架打破锅，碎锅片还未捡，公公婆婆就互相疼惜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：于良人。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